哎呦我的妈！从前在我家的门前有一头有你。你别笑。这年轻人，我靠！上来，好像是马蜂哦，跑吗？应该来不及了吧？要不咱们试试吧？哎呦我的妈！老友别生气了，喝点粥吧。要把我的盆子嘞？我在洗头完吗？赶快呀，我要烫菜。好，马上。哎呀！哎呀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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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这是什么造型啊？请别急。你爱我吗？哎呦我的妈！哎呦我的妈！有脸没有？你是个人不是？有事儿的，死皮不要脸！哎呦我的妈！没有撤退可言。哎呦我的妈！这年轻。哎呦我的妈！怎么回事？我刚才这样子超不小心，然后它就倒了，这直接倒了，没明白吗？我刚才这样子超，它就倒了，这就倒了，还没明白吗？就这样子超。哎呦我的妈！哎呦我的妈！所有都被一笔带过。他们说的话有没有兑现？他真的有。来吃根饮料。哎呦我的妈！有人。给你里面。你没加卤蛋呀？啊，
那个钱是送给你的。哎呦我的妈！我操！又他我操！小蚊子，快起来！小蚊子。别人的闺蜜都是百媚千娇，然而我的闺蜜是一群沙雕，沙雕中的极品雕，独领风骚，肉脸肥腿水桶腰，每晚吃夜宵。你别笑！哎呦我去！帅哥，你怎么了？没事，走累了休息。你别笑！有人。哎呦我的妈！哎呦我的妈！孩子们，起床了！大年初一，我们要去拜年了。在一瞬间，有100万个可能，它向前走。哎呦我的妈！哎呦我的妈！哎呦我的妈！录了。有人。你别笑！哎呦我的妈！哎呦我的妈！你别笑！Are you ready？